下一个，最后一个。这个东西。Hello， 大家好，我是老李，我是李教授。今天我们说点什么呢？今天我们来聊聊年终好物分享。我们到清迈了，买了一堆，我反正是买了一堆没有用的东西。然后他自觉自己买的东西非常有用，然后非常值得被推荐。嗯，那先推荐什么？哎，想看我的分享的可以去我的小红书账号单独看。想看他分享的打个一，想看我分享的打个二。结果我没有人看，对吗？首先第一个要分享什么？你呀、啊。我分享我。你的。分享我的东西吗？哎，我最值得分享的就是这个啊，好高啊，我拿不到。我只有一个想分享的，就是这个 SMEG 的咖啡机。这虽然是你买的，但是你不知道它好在哪儿啊。好看啊。嗯。好看啊，不行吗？就提升家居的幸福感，提升家居整体的颜值。嗯、我就是为了它，然后把房子重新刷一遍，好吗？我觉得整体的色调要一致。我就是看中了这整个一套，然后辛辛苦苦千里迢迢的搬过来的。然后还有面包机啊，还有磨豆机。但我主要是推荐这个咖啡机。你觉得呢？你用下来你觉得不好用吗？嗯，好用。而且它不贵啊，它才2000多。对，我觉得性价比非常高，然后关键是颜值又非常 OK， 因为他家东西真的是蛮贵的，这个咖啡机真的是已经算他家东西很便宜的东西了，对，所以非常值得推荐。它的各种操作很方便，就是一份浓缩、两份浓缩，然后这边还能打奶泡，总之该有的都有，而且傻瓜式操作。如果你是浓缩呀，然后奶咖的爱好者，就非常推荐这一款。下一个到你的了，没有我的了，我的已经没有了。这个。充这个小小的东西，努比亚的一个充电头，为什么推荐它呢？因为它可以支持快充，而且它最高是65瓦。你是喜欢它上面那个字吧？但是就你很爱生气，然后它有个气字。但是它很小，很小，充电头都那么大吗？没有啊 ，MacBook Pro 电脑的充电器。哦，对，你们电脑的充电器为什么这么大个？但是因为我们经常出去旅游啊，或者去外边，基本上带两个这个就够了，它可以满足任何的我们充电的需要。然后好了，够了，嗯，它就是个充电头，就性价比比较高呗。价格多少？我不记得多少钱了，但是性价比应该不是很高，但是很好用，颜值确实还真的是还不错。对啊，它可以根据你的设备的电压去调整它的电压。下一个就是我强烈要求买的这个投影，它是哪个型号的？几米的一个 H3S， 然后它价格是就是在5000左右，关键是它白天看的话，就是我们家的光线真的是非常好啊。然后白天看的话，它的效果也不会说特别的不清晰，还是白天看还是 OK 的。对，然后相对来说，就是这个价位里的投影真的已经算是性价比非常高的，然后它的体积也不是特别大，嗯，而且颜值配不配？很配套，对吧？为什么选择它？是因为我们之前查了很多型号，而且那个吉米新出的那个，我一开始我想买那个，超出它的预算，8000多那个。但是后来我们查了一下综合的这个性能，而且这个是真的是很能提升家居的一个幸福感，因为我们俩特别爱看电影嘛，嗯，我觉得如果窝在家里看个电影啊，然后用投影，我们俩还特意刷的投影墙，我们没有电视嘛，就感觉窝在沙发里看电影真的感觉非常的好，非常的幸福。下一个，我的每天必用的东西，这个有可能在国内不是特别实用啊，但来泰国真的超级推荐，一定要有一个这个东西。他已经爱上打蚊子了，来，快快快！它的好处呢，就是可以等蚊子，就比如说，因为它有光嘛，然后你可以这样，它有一个托。哎，它的这个用处不是，它这个用处是可以直接吸到顶上，可以，比如说我们天，就是天花板上打不着的蚊子，哎，你这样一顶，它就可以打到了。对对，平时这样一顶，哎，它就可以打到了，哎，就非常的实用。然后，哎，蚊子来了，你哎一迎上去，它就可以打到了。因为它有一个长亮模式，然后它上面会有蓝色的灯，然后它特别有一个设计是它有一个底座放在这儿，它就可以这样，就吸引四面八方的昆虫小虫过来，然后它就会往上落的时候就被。Yes， 非常值得推荐，这百元必入好物啊！好，再下一个就是我们大家看到的这个百叶窗，因为我们家的装修风格，开始是比较泰式的嘛，然后我的窗帘颜色非常深，就显得整个房间特别的沉闷。哎，然后我就想一定要换百叶窗，所以我就从1688上买的这个横百叶，非常非常的便宜。我们家整个我做了大概12个窗户，还是10几个窗户，不超过1000块，就一般这个尺寸的一个是多少钱呢？我不知道。但我就觉得非常便宜，真的好便宜。你12个多少钱？12个还是3个，加起来900多。你平时在别的平台上，如果去单独定做，你的尺寸加轨道什么的话，我觉得不止那么点钱。对啊，嗯，就是哦，可能我就是在推荐1688了嘛，就是非常划算。然后关键是它能提升你整体的一个房间的一个亮度，然后让你的房间看起来更加通透。租房的小伙伴们，如果想要改善一下这个房间的整体的一个感觉逼格，后期我们会拍一个改造房间的一个 room tour 单独发。然后下一个又是我的，是一个音箱，音响，
是一个音响，这个品牌可能你跟大家说说你有多少个音响吗？这不算你的专业上用的音响，那不重要，别的都是蓝牙的，这个音响它的音响堪比我的化妆粉底液。你为什么不推荐那个 BNO 的？明明那个 BNO 的颜值更高。对， BNO 的可能听过的人会比较多，但是 Sonos 这个品牌大家听过的人可能不那么多。我就没听过。对，但是它和其他的那些蓝牙音响最不一样的一点是它不是通过蓝牙来连接，它是通过软件，然后通过 WiFi 它自己就去播放音乐了。明白我什么意思吗？就是你连那个蓝牙音箱的时候，你突然间来电话了，然后喂，音箱就会发出对方说话的声音，对不对？别的音响也可以啊，我每次来电话接语音 ，BNO 也可以出来呀。我就是说这是个不好的事儿。对啊，这是个 bug 呀，我觉得不太好呀。但是 Sonos 就不会。哦，你的意思就是说，在接电话或者来语音信息的时候，包括微信的信息的时候，不只是这个，它不会断。Sonos， 你用软件放歌，放完歌以后，你去外面市场买菜，你离开这个家，它也一样自己会放。就那不浪费电吗？你出去，我就是说这个意思，就是你不影响你手机的正常使用，啊、也不影响它独立播放。啊，就这一个好处，没有别的。不，还有这个我太醒，我太推荐这个醒，快来这个音箱了，快听爸说。这个音箱我们有两个，一个是底下的这个长条的，这个叫把，还有一个楼上的一个小的音箱，它们可以联动。就是我把这个音箱设成客厅，楼上的那个设成二楼，两个可以同时播放同一首歌。一楼上到二楼的时候，那个听感上面没有间断的，等于是一个智能的一个音响系统。对，是一个整个是一个智能音响系统。那关键你也要有一楼跟二楼啊。而你可以厕所一个，原来、哦、对，我们原来在上海的时候也是，然后电视这边它在放电视里的东西，然后我比如说我在听歌，客厅在听歌，然后我走到厕所，哎，厕所也在放同样的歌曲，就是没有中断的那种听感，还。这个我就觉得是 OK 的。而且它还有一个，就是因为它是两个音箱分配到不同的房间嘛，你在楼下可以看电视，你在楼上，比如说我在楼下看电视，你在楼上可以听歌，对，它可以分开，然后也可以连在一起。对对，还有一个优点就是它可以连电视。哎，我就很搞不懂为什么我们家的电视不能用电视的声音，然后每次要单独再插一个音箱呢？这个声音虽然它这个投影仪的音箱还是不错的，它是哈曼卡顿的音箱，已经在投影仪上面来说是非常不错的了。但是你自己说是这个好还是那个好？我虽然我是业余的，但是我还是比较追求音质了。对啊，它的听起来就没有那么厚完。低音啊，对对对，各方面，对对对，就那个整个影院的一个感觉，特别是你看电影的那种感觉，还是比较推荐要有一个那样的音箱的。就是在如果你要选购音箱的话，这个是比较值得推荐的。而且你要是买好几个的话，你可以自己搭建一个5.1或者7.1的一个环绕音箱。再一个就是我们的家居收纳，然后我特别值得推荐，就是我自己有在自己的账号小红书里有推荐这个，想了很久要不要买它。然后因为我们这个房子里的收纳的地方非常少，就是柜子啊什么的非常少，然后我就有买这个300多，也是在1688上买的，非常推荐，很大。然后它的收纳的空间非常大，然后它的格子非常的多，然后我的墨镜啊、饰品啊、它的数据线啊、相机的一些配件啊，全部都有收纳进去，真的非常实用，而且性价比很高。我就不多说了，反正非常值得买。如果平时收纳化妆品的话，干嘛的都很实用，而且颜值也是。对，整体看起来比较干净吧，比较清爽。下一个就是这个 DOD 的一个兔子的推车，因为国内现在露营风非常火嘛，但是我们在泰国呢，在清迈玩露营啊，真的便宜太多了。以后我们可能会单独出一期，因为我们身边很多露营控，他们呢强烈推荐 DOD 的牌子，是不仅有颜值，然后性价比呢也比较高。但是在国内买 DOD 的东西真的还是蛮贵的，然后在泰国便宜一半左右，这个在国内大概要1400左右，是吗？你买多少？800，还真的便宜很多。然后露营控呢应该都知道这个小推车，就推车的实用性真的非常大了，就是你出去露营啊干嘛呀，你看我带狗子啊，哎，就非常好。然后它收纳起来，我不会自己走吗？然后它收纳起来的空间非常小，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这样收纳起来，非常实用。哎，关键还是颜值啊，又到了它的战场啊。这一期可能就主要是它分享的。请忽略我们的乱七八糟的桌面，因为我们的还没弄好，还没有收拾好。他要非要推荐Mac Mini， 刚开始咱们要买那个 iMac 的，你记得吗？新款的 iMac 那个颜值我是真下不了手，因为我觉得跟我以往对就是苹果电脑的一个理解，我觉得那个颜值真的是低了很好几个档次，就我觉得颜值没有过我这关，所以就你，但是你为什么就坚持要推荐它？就是因为颜值吗？还是不是？我就觉得，哎，因为我可能我的印象，主机的印象还停留在那个，对啊，因为他们，我说，哎，这个主机原来可以做到这么小，然后它的内存还可以这么大，然后它的速度还非常的快。对对对，它是 M1 芯片，是苹果今年新出的一个芯片，然后硬盘我配的是1T，1T 有多大？
而且你知道这个 Mac Mini 最吸引人的地方就是它小，它小的话你就可以出去带一个这个，然后带一个这个，带一个这个，就放在书包里，然后带一个 iPad， 它可以直接连 iPad 显示。当显示器，或者你如果需求高，等于就几个非常薄的东西叠在一起。对对对、嗯，如果你需求高一点的话，买一个小型的那种显示器插上就可以用。嗯，比如说咱隔离的时候，嗯，对，这个非常薄，这个。对啊，就好，而且很轻。嗯 ，Mac Mini 也很轻。下一个就是这个显示器。哦 ，BenQ 的这个显示器，它开始非常的鄙夷这个显示器，因为我看了很多功课，就哎 BenQ 的一个色彩的还原度非常高，然后不伤眼睛，然后我就看哎所有的剪辑师都在用 BenQ 的，那它一定有它的道理，对不对？然后他说哎呀不要那个啦，我要什么苹果的显示器啊，他就果粉你懂啊，他就坚持要苹果显示器，我不行，我说我坚持一定要 BenQ 的，然后他就最后在那个你在哪上面买？最后入坑了。一个是多少钱？我不记得了。好用在哪里？好用在一个是它的色彩，这个不用说了， BenQ 是以色彩著名的，请后期在这打真香，你是真香本人。对我来说，我觉得它最好的一点是它，你不是有个很神的操作吗？就 滑过去那个，你觉得很帅的那个操作，哎，我觉得好神奇啊，又这个电脑白痴上线了，换一下，它就可以直接把这个这边的东西直接哎滑到那个电脑上去，好神奇，知道吗？哎，对对对对对对对，就是这个操作，神操作。你太我太弱了是吗？少见多怪，这不是重点，重点是它用一根线就可以了，就是这个屏幕，用一根 Type C 的线连着我的主机，然后他们俩之间用一根线连，等于就很少的线，不会很杂乱就可以了。然后他们俩的电视后面有各种的 USB 口，因为别的笔记本电脑织的很多，后面要接各种各样乱七八糟的线。嗯，然后你的 U 盘可以直接插到这个显示器上。哦，这么好。然后你的电脑就可以读出来了。然后它对果粉非常友好，就是它有一个色彩模式，就可以选各种色彩模式。嗯，有一个色彩模式是专门给苹果电脑用的。下一个，最后一个，这个东西。哎，最后一个。我也搞不懂为什么要买这个，我们家拍就是摄影类的东西太多太多了。见证奇迹的时刻，我一开始有一个这个困扰，哎，买这个东西它每天吸在这里拍东西你知道吗，然后现在我说不会掉吗，万一你怎么蹭怎么掉，我蹭掉了怎么办，这东西那么贵啊，结果呢，它这个吸力真的非常非常大，就你带过之后你就知道它是一般情况下你是蹭不掉的。这个叫 Insta360 Go 2。其实我们拍视频或者干嘛的，我们买了很多，就是吸力嘛，就是买了很多很多设备，包括大疆的 Pocket 啊、Action 啊、什么 GoPro 啊，但是买来用基本上都很少用到。但是这个真的解决了我一大痛点，拍任何第一人称模式的时候，对。你就直接可以把它吸在这儿就可以了。而且它这个，然后你该干嘛干嘛。然后虽然它不是特别专业，就各种数值什么的，我就不细说了，大家可以自己去查。我们出去拍东西，拍得到总比拍得好要重要的很多。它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优点就是体积小，对，随拿随拍。因为不像我拍 vlog 或者干嘛的话，我要拿出一个那么大的机器，然后要用手举着，真的很累。就拍过 vlog 的都知道，你还要不停的去换机位啊，要架三脚架呀什么的。它那个壳就是一个三脚架，我觉得这点还挺好的，就是哎，整个就是非常的小巧，非常的简便。它这样打开的，这样的就是一个哎，这样打开，把它放在里面，它就是一个这样的三脚架。这个多少钱？忘了。然后它怎么拍呢？摁一下就开始，对，它会震一下，就开始拍了。停止。等你拍完了以后，摁一下。在外边有经常会，我们出去拍 vlog 的话，经常会遇到很多让你觉得挺尴尬的事情。对对对对，对方你举个相机对着对方，对方就可能会有反感或者怎么样。但是这样就一个，对于新手来说，我特别推荐这个，一个这个加一个 iPhone 手机足够了。好 ，OK， 今天的好物分享，年终好物分享。就到这里了，声明我们没有掐任何饭，我们是良心推荐，看我们这么少的粉丝就知道要相信我们好吧，我们没有任何广告，我们也不接广告跟推广，良心推荐。然后年底呢可能还会买其他很多有用没用的，到时候再见。好，今天这期就到这里了，点赞关注加收藏，拜拜拜拜。